好八卦，八卦你好，欢迎来到你好八卦。近日有爆料称，罗晋和女助理片场举止亲密，女助理不仅帮他整理造型，还挽住他的胳膊。对此引起坊间关于罗晋出轨猜测。7月22号晚，罗晋发文回应放屁滚，虽然只有3个字，但是刚强有力，足以让人感受到罗晋当时的愤怒心情。而鲜少展现出来一面刚的性格的罗晋，足以看得出来，家人就是他的底线，不允许爱的人受到一丝伤害，妥妥的好男人。想来正是罗晋的贴身守护，带给了唐嫣足够的安全感，所以婚后的唐嫣放慢了工作节奏，享受生活。去年9月官宣结婚的唐嫣，怀孕之后基本上处于适应状态，直到今年6月份宣传新剧《燕云台》才出山。生完宝宝复工的唐嫣，不仅依旧是拥有着细腰长腿的少女般身材，而且更加有魅力，身上多了一丝成熟，满眼遮不住的温柔，十分迷人。前段时间，产后复工的唐嫣为某杂志拍摄了时尚大片，接受采访时，采访当中她首次谈到了婚后生活。据悉，拍摄当天是唐嫣近半年来第2次外出，而说到宅家近半年的生活，唐嫣难掩甜蜜幸福称，不觉乏闷，每天都觉得时间过得很快，完全没有想过说好无聊、好煎熬、受不了了，我要出门什么的。宅家的唐嫣完全闲不下来，除了照顾宝宝之外，还学习烘焙。现在她的烘焙技术，用她的话来说，开家店还是可以的，就是每天供应的数量有限。而谈到家中的1日3餐如何解决，唐嫣透露到，疫情期间全民隔离，物质紧缺，家里有好几位大厨的她，虽然不必操心炉灶前的琐事，但是对于采购蔬菜这件事情，她都是亲力亲为。说到这里，唐嫣不忘吐槽道，爸妈的科技敏感度不高，男人的抢购速度不够迅猛，还是我来比较合适。为了抢到新鲜蔬菜，我们的糖糖定0点闹钟超拼，不过抢的次数多了，唐嫣就受自己的小经验分享，半夜睡醒刷一刷，反而总是有意想不到的收获。自称身边有多位大厨的唐嫣，虽然并没有单独夸赞老公罗晋的厨艺，但此前罗晋在采访当中就是曾自夸，朋友每次听到他做饭都会跑到家里蹭饭，而且恨不得把盛饭菜的盘子都舔了。家里有个会做饭的老公，唐嫣真的太幸福了，难怪愿待在家里做小女人。此外，说到2个人的宝宝，虽然夫妻俩一直没有官宣宝宝出生的好消息，但是采访当中直言每年都会打卡游乐园，但今年打破了这个习俗，建造起了属于自己的新乐园的唐嫣，能够看得出来宝宝的出生带给他们这个家庭的幸福，祝福他们能够一直幸福下去，做自己喜欢的事情，过自己的小日子。近日，罗晋在社交平台发文否认了出轨的谣言，而此次绯闻缘由是近日罗晋拍摄新戏结束返回途中身体疲惫，女助理搀扶他，而被媒体拍到了误传所致。面对这样的绯闻，罗晋直接甩出滚，果断地否认了这一次造谣事件，给足了唐嫣安全感。自从2个人宣布恋爱以来，一直都是甜蜜的恩爱状态来的。包括唐嫣在2019年9月宣布怀孕的喜讯，虽然没有公布怀孕几个月，但是他们的糖网友们没少磕。虽然不少网友认为唐嫣和罗晋在一起是女强男弱的形象，但是不得不承认2个人婚后的发展越来越好，特别是罗晋在接拍《暗嫁》之后，大家都被他的徐姑姑一角所圈粉，想必罗晋现实当中也是这么一个大暖男。这几年的几部佳作也让大家看到了他的绝佳演技。唐嫣和罗晋是怎么遇上的呢？唐嫣在遇见他之前，曾经有过多段的绯闻，其中被传的最多的便是邱泽和高云翔2位渣男。唐嫣的情史都得从他的经历说起。1983年，唐嫣出生在上海的一户普通人家，因为父母对她的严加管教，唐嫣从小就是个乖乖女。因为外貌出众，18岁那年，她去参加了模特大赛，顺利拿下了全国冠军的奖杯。可是，一出生就注定了她这辈子的命运。唐嫣顺利地考入到中央戏剧学院表演系，和童谣、白百合、文章等等成为了同班同学。唐嫣读大2那一年，张艺谋正在挑选奥运宝贝，他从各大艺术院校当中面试了数千名学生，最终挑了14个人，其中就是有唐嫣。大学的后面2年，唐嫣参演了多部影视作品，被提名白玉兰奖。
毕业之后，这些不凡的经历都是成为唐嫣走向演艺圈的敲门砖。2006年，大学毕业的唐嫣签约了成天娱乐，这个公司的前身呢是香港导演王晶参与的公司，所有的艺人都是和他有过合作，唐嫣也不例外。有了大佬的扶持，唐嫣的资源好到爆，她合作的都是一线大明星。2007年，唐嫣和杨恭如、霍建华主演电视剧，和夏雨、曾志伟、梁咏琪合作电影《老虎棒子鸡》，同吴镇宇、黄秋生、曾志伟合演了《神枪手》和《智多星》。一时间，唐嫣成为公司力捧的新人，但是营造的形象却不适合她。虽然和大佬合作提升了知名度，但是反响不大。2年之后，歌手季如锦转型做幕后，成为了唐嫣的经纪人，而唐嫣和王晶也是没有了交集。离开王晶之后，唐嫣才在演艺圈发光发热。2008年，唐嫣参演了《仙剑奇侠传3》，紫萱一角深入人心，唐嫣人气飙升，迅速爆红。也是因为这部剧呢，唐嫣结识了同为上海的胡歌，两个人成为很好的朋友，经常互动。在轩辕卷选角的时候，胡歌也是力邀唐嫣加盟拍摄，戏外两个人一同参加了活动，看起来十分登对，自然有不少媒体呢添油加醋。两个人虽然没成恋人，但是却非常要好的朋友。2009年，唐嫣和高云翔合作电视剧《生于80后》而相识，两个人一度传绯闻。据传高云翔曾经追了唐嫣3年，不过两个人因为种种原因最后没有在一起。2年之后，高云翔娶了董璇，生了孩子。当时的唐嫣仍然是孤身一人，但好在唐嫣没有嫁给他。后来高云翔在澳洲涉嫌性侵案被禁足在澳洲，闹得沸沸扬扬。虽然罪名不成立，但是他出轨成了不争的事实。但是因为这些丑闻，董璇和他离婚，也是鲜有人愿意找他合作。如今事业婚姻双双遭遇危机，可以说是身败名裂。2010年，一部《夏家3000金》让唐嫣走上了事业高峰，成为当红的花旦之一。唐嫣的前男友，而不是绯闻男友邱泽出现了。传闻两个人在拍戏时，邱泽就是开始追求唐嫣。像他那一副偶像剧男主的外貌，女孩子都会犯个花痴，也不难理解唐嫣迅速的坠入情网。两个人相恋了，不过两个人在一起之后呢，邱泽就是明确表示不要公开恋情，他怕影响事业发展，唐嫣也就依了他。可以说，在这段感情当中，唐嫣十分卑微。为了见他，唐嫣休假2天飞去台湾，去到邱泽家里做家务，甚至呢还请教经纪人给他刷马桶。但是这样的付出确实没有得到邱泽的回报。把唐嫣追到手以后，他便失了耐心，加上两人异地，邱泽经常被爆出八卦绯闻，唐嫣却还是一直忍着，爱到了尘埃里。据爆料，直到邱泽被媒体拍到和其他女生亲密的照片，唐嫣气愤之下便分手了。这段没有公开的恋情就这样在摇篮当中结束了。分手之后，唐嫣多次眼眶通红，甚至传出为爱割腕自杀的消息。受了情伤的唐嫣将重心都是放在了事业上。后来2年时间，她便是拍了将近10部电视剧，事业节节高升。唐嫣成功拿下了金鹰女神的奖杯，她也没有想到自己的爱情也就是来了。罗晋和唐嫣初次合作是在2011年，两个人合作电视剧《乱世佳人》，拍摄期间多次被爆出罗晋照顾唐嫣的消息，但是罗晋都是矢口否认了，称两个人是好哥们。2014年，两个人再次合作了《X 女特工》，传出绯闻的时候，罗晋表示女演员很辛苦，照顾她很正常。2015年第3次合作《克拉恋人》，外界传出罗晋和唐嫣订婚的消息，但是罗晋工作室立马否认了传闻。直到2016年12月6号，唐嫣33岁生日的时候，两个人才在微博官宣了两个人恋情，而在此之前，两个人何时在一起的却是无从得知。罗晋终于抱得美人归，和邱泽不一样。罗晋和唐嫣宣布恋爱之后呢，十分高调，贴心的为她整理裙子，偷偷给她准备糖果，一切暖心的举动都是那么甜蜜。2018年10月，罗晋和唐嫣在维也纳举行了婚礼。第2年9月份，唐嫣晒出了怀孕的好消息。前段时间，网上传闻唐嫣生下了龙凤胎的消息，但是两个人对孩子信息呢捂得严严实实，没有人知道真实情况。
毕竟呢，这也是艺人的私生活，外界也是应该给他们一定的私人空间。昨天，罗晋对于被传出柜一事气愤的回应否认，也是看出了他维护婚姻和唐嫣的决心，期待他们为我们带来更多的好作品吧。同时，也是祝福他们。感情当中难免会遇到渣男，我们能做的就是及时止损，将自己从深渊当中抽离，依然相信美好的爱情，也许就是在不知不觉当中，爱情就会和你不期而遇了。